今天带你解锁水宝宝的有趣玩法。打包用的气泡膜别让，来做水宝宝版拼豆。拼好后泡在水中，用等待的功夫，再来做一个捏捏冰沙。只需要一个密封袋，把水宝宝挤碎了放进去，冰沙捏捏就做好了。如果有纳米胶，剪正方形拼在一起，就能得到一个可爱的方块捏捏。来看水宝宝拼豆，哇，每一个都圆鼓鼓的。帮我去抖音精选 app 点右下角的推荐大拇指按钮，关注我哟。